他怎么总盯着我？难道被他发现了吗？冷静，要若无其事，不能露出破绽。我数1、2、3，木头人再不行动就要被扣分。洋洋，我早说你了吧，流浪猫呀养不熟，果然3天2头往外跑吧，不知道从外面带来多少细菌呢。你看美美都嫌它脏，不愿意靠近它。我家美美呀，每5分钟就会舔一遍自己全身的毛，这种婴儿贵族的洁癖可是要3代才能养成的。咦，你家猫呢？对啊，猫呢？不能再在一起了，对不起。我妈说我还太小，不同意我和你在一起，真的对不起。开始一段无缘的爱情，还不如当初就单身。白总，就像窗外这个小女孩，在错的时间遇上对的人，在对的时间遇上错的人，终究斗不过一场伤心。拿来，开学了让你把手机交出来，你还把手机当男朋友，依依不舍呢。快上学去。想到你呀，我就。今年中秋，爸妈没催我找对象，终于给我放弃治疗了吗？闺女啊，你这只猫挺爱吃月饼啊，都快吃没了。没事儿，我再去买点儿。挑好点的买，这些味道一般般。你这么会挑，咋不给自己挑个好女婿呢？你这么会抬杠，也没见你给闺女抬个对象来呀。跟你说了，不着急，未来总会有人在等她。哎，冤枉吗？果然还是逃不掉。我是一个每晚8点会变成猫的总裁，被下属当成流浪猫捡了回家。我之所以没有一走了之，只是怕它丢了这么可爱的猫会伤心。小白，看我给你买了什么好东西？幼稚！快来玩吧！我堂堂总裁怎么可能玩这么幼稚的东西？等等，我在干嘛？哎，小白，你怎么不玩了？不玩，真把我当猫呢。我还给你买了些猫粮哦。我在家吃的都是大厨做的私房菜，怎么可能吃这种猫粮？真的喜欢呀！我又在干嘛？还有激光笔哦。够了！昨晚玩过头了，这可恶的猫型不会再有下次了。由此可见，集团盈利良好。洋洋，我告诉你，男朋友一定得找